大家好，前段时间呢，我拍了一期在我们这边呀，老一辈的人方言叫做止咳草的植物，发到网上去以后呢，很多网友呀就说从来没有见过，也不认识这种植物的妙用哈，而且呢，也有粉丝说呀，根本就没有看清楚，叫我呢重新拍一期视频给大家看一下哈。所以今天呀，我特地来到外面，准备再去寻找这种植物，拍清楚给大家看，希望看过之后呢，能够帮助到有需要的朋友。现在呢已经是冬季了，大家看一下，像农田里面呀，很多植物呢都已经干枯掉了，唯独这种止咳草呀，它整一株呢都还是绿油油的，因为它是属于一种一年四季常青的植物哈，所以呢也是比较的罕见，相信很多朋友呀估计一辈子都没有见过。现在呢带视频前的网友们就去农田里面找一下，看一下，找了1个多小时，终于在这个农田的田埂上面呀发现了有一大株哈，而且像这一株的话，估计最少生长了有10多年，它才会长得这么茂盛。像这种植物的话呀，它浑身上下都是宝哈，是一种特别好的药材，而且呢，它在《本草纲目》里面也是有所记载的。好了，赶紧带朋友们近距离认识一下它的植物特性。就在这边拍摄的时候呢，刚好碰到一位70多岁的老奶奶，跟她聊天之后呀，她告诉我，因为在他们那个年代生活条件不允许嘛，所以有一点感冒咳嗽的话，就是去农田里面寻找这种非常好的杂草哈。因为呢，它整一株的用途都是特别强大，但是呢，真正了解它妙用的人却很少。可以看到，像这一大株的话，真的是长得特别茂盛。说实话，我活了30多岁，第一次遇到这么大一株的哈。是的，这种植物呢，在我们这边就被老一辈的人流传下来，称之为止咳草。首先非常显眼的就是它的叶子呢是在枝干的顶端哈，而且呢开出来就像一把伞一样，最多呢就开5个叶片出来。它正面的纹路呀还是挺清晰的，边上呢还带了一点紫色的颜色哈，然后背面的话就是比较泛白一点了。它的枝干呢从头部长出来的时候，中间呀不会生长任何的分支，然后呢只有到了顶端才开出这种像一把伞的叶子出来哈。因为这种植物呀，它浑身上下都是宝，所以我们一般的话就是把整一株挖回去。等一下呢，我就挖一些起来给大家看一下，它的头部呀长得也是非常的独特。我们挖的时候呢也要小心一点，不要把它的根系啊挖断了。随便挖几株给朋友们看一下哈，因为这里就留给有需要的朋友。上面呀特别多的泥巴，甩干净给大家看一下哈。哇塞，大家看到没有？像这里的话只有一株哈，然后这个长得比较粗壮的呢，就是它的主根，是这种黄色的，边上的话还生长了特别多这种细小的根系哈，说明它的生命力啊确确实实非常的强悍。而且呢，刚开始长出来的主卡呢，有这种红色的，然后也有这种绿色的哈，一直往上面长的时候，只有到了顶端呀，才开出这种5片叶子的叶子出来。像这里还有特别多的话，就留给其他的人哈。今天呢，特别高兴带朋友们认识了，在农村呀，也是越来越罕见的这种止咳草。当然，这个称呼呢，只是我们这边老一辈的人他们流传下来的叫法。不知道咱们在看视频的网友们，你们家乡有没有这种植物，或者大家对它有多少的认识和了解呢？欢迎朋友们在评论区留言分享讨论。大家呢也可以把这条视频呀收藏转发出去，让更多的人来认识到它，说不定呢就可以帮助到有需要的朋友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先到这里了，咱们就下期再见，拜拜。